让养生回归简单，我是老于。小儿咳嗽怎么办？我来教你几招。因为小孩的咳嗽分了很多种，包括寒咳、热咳、久咳，还有痰湿咳。我们整个过程当中怎么去分辨这个过程呢？包括我们小孩一咳嗽的痰是白色的、清的、稀的，然后泡沫感比较重，那这个过程呢，我们定义为寒咳。如果他的痰呢是黄腻的这种状态呢，我们叫热咳。然后我们痰湿的咳嗽这个过程呢，就是通过在寒咳的基础上，它的清痰是浓的，是粘稠的，就很粘的一块。那这个呢是痰湿。久咳呢又分两种，久咳呢也分为吹风咳，就是小孩一见风之后马上咳嗽不止。第二种呢就是他一咳嗽起来之后控制不住，不管吹不吹风，我们在房间里也好，或做什么事情也好，突然诱发咳嗽之后咳嗽不止，那这个就是久咳。那针对这几种咳嗽的方式和方法，我们有很多不同的食疗可以解决这个问题。那通过不同的食材搭配去治疗这个不同的咳嗽，是有很好的一个疗效的。